给混凝土或者石材做少量切割的时候，可以用角磨机来处理。那像给砖墙或者混凝土地面做大量切割的时候，应该怎么办呢？Hello， 大家好，我是 Candy。由于之前很多朋友给我留言，让我讲讲怎么切混凝土，有好久没有做关于工具的视频了，所以今天呢，我就来讲讲 Demo Saw， 具体演示一下如何大面积的切割混凝土。在今天视频中呢，我会详细讲讲什么是 Demo Saw， 它有哪些用途，不一样款式之间又有什么区别，并用我后院的水泥地详细演示一下如何使用 Demo Saw， 使用的时候又有哪些需要注意的技巧。那么好了，话不多说，下面就让我们开始吧。那在具体操作之前呢，我首先快速来讲一下什么是 Demo Saw， 它又有什么功能。Demo Saw 的全名叫 Demolition Saw， 直译过来呢就是拆迁用的切割机，但是中文一般管它叫做混凝土切割机或者水泥石材切割机，简称切石机。所以名字上就可以很直接知道它可以切石材、切混凝土。那它长得和圆锯非常像，但是工作原理是完全不一样的。圆锯是低转速、低扭矩的工具，主要是用来切割木材的，有时候也可以用来切塑料。所以圆锯的工作原理是锯东西，转速很低，扭矩也很低。而今天要讲的 Demo Saw 就完全不一样了，它更类似于角磨机，但是要比角磨机大很多。它的转速很高，主要是靠磨来切东西的。和角磨机一样，由于它转速很高，所以相对也会比较危险。它和角磨机除了大小上有一定区别以外，它最大的特点是它可以接水管，这样子你在切割石材的时候就不会有很大的灰尘，让你更有效的可以做长时间的切割。我自己这台切割机呢，尺寸比较小，它是一个9英寸的切割机，这是一个用电的切割机，是靠装电池来工作的。那你现在在外面可能看到更多大1号的切割机，12英寸的或者13英寸的切割机呢，大部分呢都是烧汽油的，用的是2冲程的汽油发动机。由于这个东西需要长期插着水管，会经常接触到水，所以基本没有插电有线版本的。用电的切割机和烧油的切割机各有它的优点，比如像我这把用电的，它就非常轻，我一个手指就可以端起来，所以长时间的切割你举着也会比较轻松。烧油的切割机呢，由于里面有发动机，所以呢相对就会比较重，但是电池你有充电的问题，所以你每次电池用完了，你要去等充电。如果你电池不够多、不够循环的话，你做大量的切割的时候，你就会发现用电的会比较慢。烧油的呢就没有这个问题。之前大家在视频里也看到过，我要切割大量水泥地的时候，我就不会用自己的锯子，我还是倾向于去边上工具店租一把烧油的切割机来切，这个样子效率就比较高。只要在加油站买几罐汽油，你就可以不间断的长时间做切割。但是烧油的锯子由于特别重，提在手上切，长时间你人会吃不消，所以呢，你经常也可以租到固定切割机的小推车，这样子的话，你在切地面的时候就可以省力很多。不过假设你要切砖墙、切混凝土墙的话，很显然推车就没有帮助了，你依然只能提在手上切。所以假设你要租锯子的时候，不要忘记这一点了。那好了，锯子本身基本介绍完了，接下来呢，我就要演示具体的操作了。首先呢，我先讲讲换锯片的问题。这个锯片呢，以前用过一段时间了，上面呢也磨得差不多了，所以正好今天开工之前我给它换一个新的。中间这里有颗 M8 的螺栓，我给它卸了，把压盘拿掉，这样就可以更换锯片了。我这里先快速提一句啊，刚才说过 Demo Saw 呢，其实和角磨机是非常像的，所以它也是装得上大号的磨片的，所以理论上来说呢，它是可以用来切金属的，可以当做一个大号的角磨机。但是呢，由于危险程度比较高，所以我不建议大家这么做，尽量还是用来切石材比较好。那切石材的锯片呢，我们叫 Diamond Blade， 像这个已经磨完的呢，我现在已经看不到边上的颗粒了。照理说呢，锯片上会有一粒粒钻石颗粒，非常坚硬，所以呢，你可以切石材。那今天我要换上新的片呢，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到边上是有很明显的颗粒的，这些颗粒呢就是一颗颗非常小的钻石，非常坚硬，它就可以用来切割石材，包括石材里面的钢筋。安装的时候看好它的旋转方向，不要装错了。像我这个锯子是这么转的，所以说呢就给它这样装进去，把压片放回去，再把固定的螺栓拧紧就可以了。然后我给它装上电池，锯子就可以开始工作了。刚才说过，使用切割机的时候是非常危险的，所以一定要做好个人防护。我们需要戴上眼罩和耳罩，防止有碎石子打到眼睛里。而且它切割时候是非常吵的，所以一定保护好耳朵。我先给大家演示一下使用它的时候为什么一定要接上水管，如果不接水管的话会有什么样的效果。可以看到，我随便切几秒钟，喷出来的灰尘就是非常大的。这种石材的灰尘都是非常细的，很多口罩都遮不住，对人是非常危险的。而且呢，由于它非常细，它会飘得到处都是，之后你附近几十米的范围里全会是这种灰尘，这种都是石头的颗粒，包括你的汽车或者家里的玻璃都是非常难清洗的，所以我们一定要接上水管。
它的接口就是标准的花园水管的尺寸，直接把花园水管拉过来插上就行了。然后再打开上面的水龙头，水就会开始往外冒了。然后再做切割，就不会有灰尘了。有水切割的时候，混凝土的灰尘会和水混在一起，形成灰色的泥水。如果在切割的时候看到金属的火花，那就说明可能切到混凝土里面的钢筋了。这都没关系，混凝土里面一点点钢筋它是可以轻易切穿的，所以看到火花也不要怕。另外，如果看到黄色的泥浆流出来的话，那就说明混凝土已经被切穿了，切到下面的泥土了。黄色的泥浆就是因为水和泥土混在一起而形成的，所以如果看到喷出来的泥浆水颜色有变化，就知道混凝土已经被彻底切穿了，可以继续挪到下一个位置了。否则的话，就说明混凝土没有被切穿。稍微切完一段以后，我把地上的泥浆水稍微冲掉一些，给大家看一下切完后是什么样子。刚才我是从这头开始一直往那边切的嘛，然后这边稍微我磨了粗了一点，可以看到混凝土侧面黑色的一粒石头，所以这个锯片是非常牛逼的。混凝土里的水泥、石头它都可以一刀直接切穿，像遇到石头它直接把石头给一磨二了。所以像拆房子什么要大量切石材的话，它的效率其实还是很高的。我这里沿着房子一路过去的水泥步道都要切掉重做，因为之前车库那边刚造完嘛，前段时间才发过我建车库的视频嘛，我想把整个地面高度一直接过去，和进车库那个门正好接上。以后这一片走路或者拖拉机桶拉重的东西都会比较方便。而一路过来，我左边花坛也重新做过，去年我也发过砌花坛的视频嘛，所以这一片过去水泥地我都要一片片切碎了以后才可以搬走重做。重做的原因呢也很简单，因为我的房子已经50多年了嘛，房子沉降了以后，跟这个步道之间的高度就不对了。现在水呢老积在我房子边上，导致一直有雨水灌到我房子地基下面，对房子结构也不是很好。所以趁这个机会，我正好重新切掉重做一遍。而且我计划也不需要这么宽的步道，我想做窄一点，这样我的草坪面积就可以多一点，以后花园看起来也会漂亮一些。那回到切完的缝本身，这里还可以看到，就是 Demosaw 不光是拆东西的时候可以切，它切完还是非常美观的。像做混凝土地面的时候，你每隔2-3米都要有一个收缩缝嘛。像这边就是我的收缩缝，这条缝呢，它是在混凝土没干之前用手压出来的。其实不仅是手压，你用切割机去切缝也是可以的。就像我之前浇筑混凝土地面那期视频里，我就是用切割机去把收缩缝给切出来的。切出来的缝呢，会比手压的缝细很多。所以如果你要美观度的话，混凝土切割机也是可以给新的混凝土切收缩缝的，这也是它另外一个功能。不过我今天要做的就是在我旧的混凝土地面上横横竖竖把混凝土切成小块，之后呢，挖掘机来了就可以轻松的把它彻底搬掉了。这样我挖起来会很快，我租半天挖掘机就可以把这些活全部挖完了。当然，如果你对挖掘机感兴趣的话，我之前也专门做过挖掘机的视频，演示自己怎么去租赁和使用挖掘机来拆旧的水泥地面。感兴趣的话也不要错过了。总体来说呢，切混凝土、切砖头这些石材还是比较费劲的一个活。我这里混凝土板的厚度大概是10厘米，也就是4英寸厚。现在切到这里，一共是大概切了6米的距离，花了20分钟左右时间。除了刚才这条线一直切过去了以外，我还在那边的石头上面切了一些小缝，因为后面这些石头也是要拆除的。就这件东西，电就用完了。而这个锯子一次装2节电池嘛。我的电池都是5安培时的容量，它一次要用2节嘛。虽然我电池已经7-8年前的电池了，但是也可以看出来它用电量是非常快的。所以如果你要做大量切割的话，你去租锯子的时候尽量租烧油的，这样就可以不停的切，不需要充电。另外呢，像我这边的项目，我要把这些水泥板挖掉的话，如果有时间限制的话，我不需要把水泥板切得非常非常小，也不需要切得非常非常深，可以稍微横竖每半米划一条线，这样等挖掘机来的话，有个薄弱点它也可以一下子掰断，这也是切割的时候可以省时间省力的一种技巧。总体来说呢，这个切割机用起来还是比较直观的，没有什么太大的难度。注意我今天提到的技巧，就可以事半功倍。如果你家有大量的石材、混凝土地面、砖墙，甚至房屋要拆除的话，你以后自己就不怕了。那好了，如果你觉得本期视频有帮助的话，不要忘记在视频下方帮我点赞支持一下。本期内容就分享到这边，我是 Candy，我们下期再见。